那么今天呢，我们要继续来谈戒福。那在上一集里面，师父告诉我们说，当我们在守戒的同时呢，因为我们少了烦恼，多了快乐，所以我们当时就享了福了。可是守戒以后，是不是还有福呢？戒福的含义还有哪些？让我们继续来请教圣严师父。师父您好。亲爱的。是。师父您上集啊所谈到的那个戒福，就是说在守戒的同时呢，您就已经享福了，这个是我很有体验。可是我很想知道，那戒福的含义是不是就仅止于此，还是还有包括其他的？从佛法的观点来讲啊，持戒本身就是个布施。哦，持戒也是布施。持戒叫做布施，而且是大布施。为什么呢？比如说不杀生。但是那你法愿或者是我法愿呢、啊、不杀生，那我是不杀生，是不杀一切众生，是但愿不杀一切众生。那对于一切众生呢，我没有伤害的心，我没有啊要去从他们身上啊得到什么的利息，或者是偷盗，那我没有想要从任何一个众生呢偷到什么东西，所以自己对所有的众生呢都是啊一层保护网，我就是保护了一切众生，至少从我这一边呢，我自己是为保护众生呢而存在的一个人。你既然是保护众生的一个人，众生是受你保护了，他的安全是你布施给他的，那不就不是就是布施吗？虽然你什么东西没有给他，但是因为你没有伤害他，你不存心伤害他，他们已经得到了安全，从你这方面得到安全，所以这个是一种大布施。既然是布施，就是能够得到回馈。这个回馈如果说我们仅仅是持戒，不懂佛法，也不懂啊什么叫做出世间，那我们持了戒以后得到回馈，我们讲五戒十善乃至于受比丘戒、比丘尼戒，也就是出家戒，全部是啊人间天上的福报。以持戒清净能够成为人间的富贵种人，能够成为天上的享天福的人，寿命长，身体健康，物质条件富裕，人际关系和谐畅通无阻，这就是世间的福。世间的福，这个就是说，因为自己呢持戒了，持戒的人，一个持戒的人呢，谁都不会怕你的，不会怕你杀他。如果你是持杀生戒，大家对你来讲的话，啊，这个人没有问题的，跟你在一起，这个是平安的。晓得你是一个持戒清净的人，他不会害人，他不会害人。甚至于一个持戒清净的人，在这个地方，在许多的人之中，因为他持戒清净，能够影响其他的人，也不敢做坏事，要做坏事要做的少一些。比如说这个越南呢，有一段时间不是难民从海上啊逃亡，对，逃到这马来西亚、新加坡，在海上流亡啊，那一段期间，这个流亡的船上面，假如说有一个是啊出家人，穿着出家的衣服坐在船上，也是难民啊、那这个海盗啊对这只船至少不会强奸、不会强暴妇女，抢东西可以抢，至少不会杀，不会杀人，不会强暴。那如果没有和尚呢，他们就强暴妇女，杀人，杀的人丢到海里去。那为什么会有这样的不同？这个不原因，原因就是因为泰国的风俗，那一些强盗都是泰国人。在泰国的边疆，泰国的海边呢，海
海域，海盗啊，这些海盗就是事实上就是泰国的平民啊，普通的老百姓啊，是打鱼的或者是什么，平常不是海盗。就这个时间他们就是闹一逼，泰国人信佛教啊，他们只知道信不知道佛法的，知道呢和尚啊代表着修行人，代表着持戒清净的人，有和尚在旁边呢，他们如果乱来的话，他们罪过可大了，所以说呢他们不敢动这个。所以是这个例子可以证明，可以说明啊，有个清净持戒清净的人在这个环境里边，那这个里边的环境里边的人也会沾到光，不会啊受到太大的伤害。这个呢就是啊，所以持戒就是布施，持戒就是啊做的好事。那有没有得到福报呢？那持戒自己本身就是福报啊，就是刚才已经上一集已经讲过了。那我们现在呢再说持戒自己啊，虽然已经得到福报之外，真的有人在回馈你，所以你也不求额外的福报，但是还是会有福报，会回馈。有的呢是现在有人回馈你，现在得到人的恭敬，得到人的尊重，得到人的崇拜，还有呢来生，未来生呢、生到人间的时候呢，又是一个大福德的大富贵的人啊，或者是呢生到天上啊，就是享天福的人。这个就是说持戒有未来的福报。可是如果是持戒而又懂得佛法的话呢，那福报会更大吗？那就是菩萨了、那就出世间以后就是菩萨了。菩萨就是能够啊神通广大，福德自在，自由自在，那就是大菩萨了。所以这个福德圆满了，那是成佛，那就是出世间的佛，也是从持戒开始的。谢谢师父开示。那从师父的开示里面，我们可以知道啊，就说这个戒福呢，在我们守戒的时候，我们已经享了福报了。虽然我们不追求其他的福报，但是呢，还是会有其他的福报降临我们本身。所以呢，您不妨从今天开始试试看守一个戒，相信您会感受到它的快乐和福报。也欢迎您在下集里面继续跟我们一起分享佛法的智慧。今天呢我们还是要继续来谈福。在上集里面呢，师父谈到一切的修行呢要从持戒开始，那么我们就会想到福，那就是戒福。师父也说福德圆满就是佛。那我们常听到其他的几个跟福有关的名词啊，譬如说福报，那我们也听过功德，那么福德、功德、福报这三个之间有什么异同呢？让我们继续来请教圣严师父。师父您好。师父您说啊，就是福德圆满就是佛，那这个福德是什么意思？什么叫做福德圆满？那就是修佛的功德，修福报的功德。这福报的意思呢，就是已经得到了成果。福德是种的福的甜的种的因。其实说修福的时候啊，就是一项功德。修福一定是跟人有关系，跟自己呢单独是自己修叫做修慧，那跟人发生互动的关系，让人家得到利益，你的行为这就是种的福，这就是种的种福的人那福报呢就是得到了回馈。那福德呢是指的呀，你做这一项的这个功德，或者是呢你有这样这个行动，就能够让人家得到利益，自己也得到利益，这就是功德。就是你花了功夫，你用了功了
你用来功，你能够得到利益。功德的德是道德的德，是道德那个德字的词跟得到的德，失去得到得失的德是通用的。是古代的时候是只有一个字，嗯，也就是说，你用了功，但是呢，没有把它取为己有，而是分享给他人，这个叫什么呢？叫做功德。那么这个功德呢，也有呢，做了功德希望得到回馈，啊，这又是变成世间福。啊，你做做功德了，你做做好事了，你多出一点钱，你多一点功德了。很多人相信把自己的功德做了以后呢，存到啊阴曹地府去了。那然后死了以后，到了阴间呢，是可以过得好一点。或者是加加减减，就说啊，你还有一点福，有福，就是死了以后在阴间做鬼啊。还是啊，非常的富贵，那是富贵的鬼。那么在，或者是呢，有的人相信做了功德，把这功德存到哪里啊？天上，存到天上去了。人间所做的一切的呀、善事、好事的行为，那认为准备到天国去啊，再去享受。那现在有很多的这西方的宗教啊。说你现在要你把你的财产存到天国的银行去啊，那意思是说你现在做一些好事，做着爱人的好事，那你将来上帝召你回到天国的时候呢，天国里边你的银行的存款就在哪里，并不是说天国真有银行，但是你在那边享福去了，这还是世间福报。那么这个呢叫做福德圆满的，嗯，德啊，这个是啊，无德的德。这个跟呢，我们现在民间呢，到处看到土地公，嗯，就叫做福德，福德正神啊。但为什么叫做福德正神呢？嗯，是因为他在地方上啊，他是很有福报的人，或者是呢，你只要去啊，这个去拜拜他。去祭祭他，你就会得到福，就保护你，嗯，至少阖家平安，阖家平安。哎、嗯，原来在中国大陆呢，土地公只管土的，哦，只管土的，只管土什么？他土地是保护这一块土地上啊，嗯，庄稼、农作物、农作物收成好，不要有虫害，嗯，不要有荒旱。就是人家的地方荒旱，这个地方还有水，就是土地公就是在做土地。可是中国人到台湾来讲，嗯，就是因为有土是有财，嗯，有这么一个观念出现了，所以有土地就有财产，一下子又转变成为啊，有土是有财，有财是从哪里来？从土地来的，土地公来的，所以福德正神结果变成了财神。好。这个地方的这个历史上的这个演变呢、啊，这个蛮有趣味的啊。那这个福德正神呢，就是呢保护民间呢、啊，使得大家有福，而他自己呢是有德，让人有福，他自己有德，是有功德。而正神呢，他不是邪神，是啊好的神，是保护人民的神，不是啊伤害人民的神，就是福德正神。可是呢。佛释迦牟尼，嗯，叫做功德圆满，或者是叫做福德圆满。他是不断的种福种福，也就是不断的呀度众生，救世、救人、救一切众生。他没有想求回馈，他永远的在度众生，永远不求回馈。他没有希望众生给他做什么，他只是说度众生就是没有任何目的，就是众生需要度，才出现度众生，这个就变成了啊，最后呢就变成圆满。圆满的是以后啊，这个圆满的意思啊，就是无限的一直种下去，这永远不再接受回馈了，这叫圆满。
心里头如果还有一点点想要回馈，想要有回馈，没有圆满。是，所以好像是我们越不要求回馈，也许回馈反而会越多，是不是这样子？是，这个也是对的。像释迦牟尼佛，是他这个经过无量劫重苦，他最后一生他是蛮辛苦的，可是呢，他成为一个伟大的人格，啊，救世者，那他的福德就大了，这就是圆满的福。是，非常谢谢师父开示。那么福德圆满，也许是一个非常长远、非常难达到的目标。可是呢，我们可以从重福不求回报开始。那么也许呢，你也可以想品尝到小小的快乐。也更欢迎您在下一集里面继续跟我们一起分享佛法的智慧。今天呢，我们要继续来谈戒福。那师父说呢，所以戒福就是在你守戒的时候呢，你已经享了福了。那我现在对这句话呢，是深深的有所体验。可是，一开始学佛法的时候呢，我觉得守戒好像很辛苦哦，受到戒律的限制，好像是一个束缚，怎么会是有福呢？那么是不晓得是不是你也有这样的想法？那么像这样的人，抱有这样观念的人，应该怎么样的来修戒福呢？让我们继续来请教圣严师父。师父您好。陈小姐好。是，师父啊，您说持戒本身有很大很大的福报啊，那么可是对有些人来讲，他还没有享这个福报之前，他会觉得持戒很辛苦啊，受尤其现在的人喜欢自由，自由自在，不喜欢有戒律的束缚。那么对这样的人，您觉得他可以怎么样的来逐渐的修戒福呢？许多的人误解啊，戒律，把戒律来当成一种啊，好像是把人绑起来、捆起来、束缚起来，把你一个框框一个框把你框起来，让你失去自由。许多的人是这个样子的。对，我一开始也是这样子认为的。其实这是误解的。戒律啊，是让我们能够生活的更平安、更顺利，少一些阻碍，多一些呢助缘，这是戒律的功能。一个守戒的人、持戒的人呢，就有点像什么？我们的手，要到玫瑰花丛里边去摘花，那很容易被刺伤啊。如果你戴上了一个皮手套，你到那个花丛里面去摘花了，就不会被刺伤了呢。所以说这是保护自己的，保护自己的什么？保护自己人身的健康，保护自己心理的健康，保护自己在环境里边呢不受伤害，这是一种享受哎。所以说呢，如果不持戒，就好像是要在玫瑰花不戴手套，要到紧急丛中去不穿长筒的靴，那是有问题啊，那就是伤害到的是自己。那因此呢，在这个佛教，也就是释迦牟尼佛啊，劝导我们呢，说有智慧的人一定持戒，持戒的时候就有福报。是，福报的意思就是能得平安，能得顺利。比如说持戒不妄语，这是一种信用。如果某一个人是金光党，到任何地方，人家晓得他是金光党的话，谁都怕他，把他当成鬼看了，把他当成邪魔看了，那这个人他自己就人人呢，就防着他、防卫他。所以说呢，一个人不说谎、没有妄语，但是对自己是好处的，能够得到朋友，能够得到更多的利益。还有比如说像吸毒的人，吸毒我们叫他不要吸毒，也是叫戒的，叫戒烟、戒酒、戒毒，都有种现在一种戒什么戒什么的这个地方，把这些坏的东西戒掉，戒掉，
不戒掉自己很麻烦的。所以说呢，戒的时候痛苦不痛苦呢？啊，当然痛苦啊！上瘾以后要戒那个瘾是蛮痛苦的，可戒完以后又健康了，又快乐了，所以是这个呢，持戒还是值得的。对，我也想说。不杀生我们谈了很多，不偷盗我想大家也比较了解哈。我想来谈谈不邪淫啊，因为这个最近有一些这个调查报告说，哦，现在婚前性行为增加了，那么有些这个女性主义者就说，哦，这代表我们的社会性越来越开放，代表女性的自主权越来越高，他说这是一个好的现象，那么好像这跟我们的不邪淫是有点抵触的，那么师父是不是能跟我们谈一谈？这个是因为主要是出现在美国啊，美国的这个妇女性解放妇女性开放这已经倡导了很多年了，这种风气渐渐就影响到了我们东方，台湾呢也受到这个风潮的影响，这个也是一个时间的一个时间性的，美国呢这个社会是很好玩的，过几年一个新风潮，过几年一个新风潮，但风潮过了以后呢，它又会啊渐渐收敛，比如说那个性的自由或者是性的开放，婚前的性行为啊，好像是被允许的，而且呢甚至于被鼓励的，那么像这样子的一种风气，是不是说永远会下去？我想打开不至于。到泛滥到某一个程度的时候，大家就会有所检讨，有所审视，然后呢再会改善。这个人就是这样子啊，人因为美国人呢、啊、他这个就是叫自由，叫个人的自由，个人自由只要不妨碍人，只要大家彼此两情相悦就可以，不一定说是一定要有夫妻要结婚前或者是婚后，不可以。那么这种行为呢，从这个人的健康来讲并不正常，从心理上讲也不正常。他这个这些人呢，到这个中年以后晚年的时候啊，渐渐会有恶果可以尝到。那夫妻之间虽然不会彼此你计较我，我计较你，但是呢自己的这个婚姻的这种一种怎么婚姻的一种保障就不容易啊能够很好，家庭的这个保障也因此啊而不会很好，所以说男女的性行为最好还是不要泛滥的。所以还是这样哈，有因就会有一个果，对，你造了这样的因，可能你将来就会有尝到这样的果。是，非常谢谢师父开示。持戒其实不难啊，师父说这戒律本身是用来保护我们自己的，您不妨也用这样的心来看待戒律，同时呢从今天开始试看来持一个戒，看看它的结果怎么样，也欢迎您在下集里面继续跟我们一起分享佛法的智慧。